偷来的消息，是你这么多年你杳无音讯。时间的橡皮，还有1周啊，就过年了啊！准备把这张大桌子给腾出来，到时候吃饭用。秒针的声音，滴答转不停。这一袋是香肠，估计有个10多斤了。等会儿把它晾起来。这边还有腊肉的还没吃呢，过年的话就来吃一吃。这个猫粮女巫的，这个是做鸡尾酒的杯子啊，留着吧。